大家好，今仔日要介绍的俗语是鸡仔长，鸟仔大。鸡仔甲鸟仔拢同款细细只，肠仔甲腹肚嘛袂大到倒位去。这句话是在形容一个人腹肠下，心肝气下，做人阁当酸。咱出外食头路，有时嘛真歹避免爱计较的头家，逐项拢要算甲人人，滴水辛劳怨叹头家，甲头家一寡袂见情的代志，甲伊压出来。所以讲，做头家人腹肠就较开阔咧，计较遐济，有时阵对公司、对头家家己，嘛毋是一件好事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